当当，今天我们和大家分享迷你特工队的玩具，这是超威焰龙斧，这里还有一个是超威巨杀枪，两款它们都是可以合体变形的，另外还有炫酷的音效啊。其实呢，之前我们已经和大家分享过超威变身器和超威雄狮剑了，用超威能量钥匙召唤神奇的巨杀力量，召唤神奇的焰龙力量哦。3种形态可以自由切换，瞬间变形。那我们赶紧体验吧。超威巨杀枪，这是超威焰龙斧，变身器合体。迷你特工队变身，非常炫酷的声光音效，超威能量。这是武器形态，接下来我们把它变形成动物的形态，恐龙模式。恐龙模式变形完成。我们的超威焰龙斧可以与超威雄狮剑2合体变形成为疾风狮龙刀，现在我们就赶紧体验一下。疾风狮龙刀变形组合完成，超霸气啊！另外呢，还可以和超威巨杀枪3合体变形成为非常酷的炫击巨兽刀。当当，3合1变形完成，非常漂亮的炫击巨兽刀。它们都是可以自由切换变形的，各款玩具呢也是可以互相合体变形，形态不同，玩法也是不一样，乐趣非常的多。迷你特工队勇敢无畏，今天我们和大家分享了非常酷的超威焰龙斧和超威巨杀枪，并且呢把它们变形成了动物形态还有武器的形态啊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